金蝉报李是吉兆，癞蛤蟆为何要抱着鲤鱼的眼睛，其实是个悲剧。经常野钓的人应该会遇到这一种奇怪瘆人的场面，那就是癞蛤蟆紧紧地趴在鲤鱼的头上，双手插在鲤鱼的眼睛里。有些人会尝试用脚将癞蛤蟆和鲤鱼分开，但怎么都弄不下来。面对癞蛤蟆这种奇怪的行为，有些老人却称这是金蝉报李。金蝉献礼是一种吉兆，见到的人意味着升官发财，因为癞蛤蟆在民间被称之为金蝉，而鲤鱼意为礼，这一现象的意思被民间解释为金蝉抱着礼物献着礼物给你，听起来确实像是那么一回事，但这是真的吗？癞蛤蟆为何要这样做呢？其实金蝉抱礼并没有民间说的那么神乎其神，也不是什么好的寓意，而结果更是一个悲剧。被称之为金蝉的癞蛤蟆，从长相来看，浑身疙瘩的他看起来并不是什么正面形象，这些疙瘩不仅看起来丑，还暗藏毒液，是癞蛤蟆的毒腺，是攻击其他动物的损招。民间都有癞蛤蟆想吃天鹅肉痴心妄想的说法，可想而知癞蛤蟆在人们心中多么不受待见。而在水里的癞蛤蟆吃不到天鹅，却改抱鲤鱼了。被癞蛤蟆抱上的鲤鱼，这一抱就是十几天，在这十几天里，癞蛤蟆为了固定住自己不被鲤鱼甩下，双爪紧紧地插入鲤鱼的眼睛，鲤鱼会被活活痛死，也会因为眼睛瞎了寻找不到食物而被饿死。而癞蛤蟆在鲤鱼死后才会放手丢弃鲤鱼，鲤鱼原本自由自在的大好余生，却被癞蛤蟆祸害致死。多么长相内心都丑陋的癞蛤蟆，那癞蛤蟆为何要对鲤鱼如此痛下狠手呢？据专家研究，出现金蝉报李这种情况多数在冬季和夏季，而这两个季节都是癞蛤蟆的繁殖期。在繁殖期的癞蛤蟆会出现一种叫做抱对的现象，成双成对的癞蛤蟆会相互抱在一起，在水中繁殖后代，但是在癞蛤蟆的世界里也是僧多肉少，雌雄比例不协调，难免会有落单的癞蛤蟆。那这些抵御不了天性的癞蛤蟆该怎么办呢？那就只能逮着谁就抱谁了。在水里游速很慢的鲤鱼就成为了他们的第一备选，癞蛤蟆将鲤鱼错认为是自己的另一半，并对他使出爱的抱抱。但这种行为用错对象，爱的抱抱变成夺命抱。其实癞蛤蟆在鲤鱼死去的那一刻都在疑惑，为什么这个伴侣跟之前的都不太一样呢？对于癞蛤蟆抱鲤鱼这种现象，也有另外一种说法，那就是癞蛤蟆的恶意报复。癞蛤蟆在冬季都会沉到水底进行浅浅的冬眠，但是鲤鱼会在水底惊扰它们。在癞蛤蟆产卵的时候，鲤鱼会跟在后面吃下它们的卵，癞蛤蟆新账旧账一起算，并跟鲤鱼同归于尽，趴在鲤鱼头上一动不动。对于这种说法较有争议，因为有人说癞蛤蟆的卵是有毒的，而且鲤鱼也不会吃卵。对此你们怎么看呢？不过也曾有网友拍到三只癞蛤蟆紧紧地抱着一个网球的画面，这三只癞蛤蟆可能已经被激情冲昏了头脑，将网球误认为是自己的伴侣，三只癞蛤蟆一起争抢。这样看来，金蝉报李这种现象似乎第一种解释更占理。不过无论是哪种解释，受害者鲤鱼都是无可动摇的。你们现在还觉得这是一种吉兆吗？